10个库鲁泽有9个车主都反映一个事情，它这个位置移不了，往前移也不行，往后移也不行。先生，阿妈，你过来干嘛？那东西做到新的还没做好，过来。求你了，已经好了啊，已经好了，完美无缺，这个已经全部搞定了，全部已经搞定了。就是库鲁泽第2排座椅往后移的那个，对，电动前后，电动前后已经全部搞定了。对，啊测试过了，没问题了，全部测试过了。全部测试过。我靠，要换这么大的支架吗？对呀，必须的呀，按照原车的支架1比1把它怼上去的呀，行程都不会改变。哦，就是行程不会，还会往后移一点点。对吧？对。有没有一个？我已经去到尽头了，已经那个座已经顶到那个车的交件了。哦，对，兄弟们，我是真的是想了很久啊，开发这套产品。为什么要有这套产品呢？10个库鲁泽有9个车主都反映一个事情，第2排座椅靠得太勤了，没有办法往后移。你去看一看雷克萨斯570的第2排座椅前后都可以移的，唯独就库鲁泽移不了。兄弟们，这一套呢，我们产品的整个全部弄完了，我也准备帮车主装一套，给兄弟们看一下到底怎么样。来，拿上东西。这个好像库鲁泽好像分46啊，46分啊，来46分的啊，一个座，来，你过来啊，波仔，来过来，交代你一个任务。你看，我也说570它就有这个第2排座椅往前往后，库鲁泽就没有啊，你就拿这个做啊。目前这台库鲁泽看到没有，它是46分，对吧？46分的啊，来。你有没有发现它这个位置移不了，往前移也不行，往后移也不行，它是固定的，是不是啊？对。来，兄弟们，再给你看一下这个位置啊。其实这个问题呢，困扰的很多粉丝，没办法往后移，有时候想出去玩的时候往后面靠一点是靠不了的。你看这个位置，它有点坐起来的没那种感觉，你知道吗？很拥挤。虽然车呢很大，但是实际呢，这里面的空间还是小的。来，兄弟们，这套产品，我今天呢就把它装在这个车上，替粉丝们试一下到底怎么样。如果 OK 的，兄弟们记得点个赞哦。哇，这还是配好开关的是吧？开关的。哎呀，这前后的开关，对吧？然后这个是整个支架托，这是定机是吧？定机。哦，可以。6分跟4分，就区别一个独立的跟不是独立的嘛。6分的吗？都是6分的，对吗？4分就是一个座，6分是2个座，它只是一个电机带动一个座位，还是带动2个座位？然后它的支架都是不一样。肯定一个定机带动一个座位啊。所以它就2套系统嘛，等于嘛。哦，2套系统。是改2套嘛。哦，等于这套都是无损的，直接对插的。直接对插。OK 啊，它后面现在留着开关的呢。我告诉你啊，丰田公司，你把这个拆下来，我告诉你，它都有位置，有个孔的，有个面板上就有孔预留好的。就给你装的，是不是啊？啊，那你现在啥也别闹，拆掉，给我装一下。装了几个小时啊？装了3个钟。3个小时啊？来，走开，我试一下。兄弟，全部好了是吧？嘿，这个可以哦啊！你看，往前移，对吧？
往后可以移到后面大概多了2公分左右吧。有，它可以跟这个平齐了，正好这个位置，看到没有？这个车呢，兄弟们，酷路泽的，它后面有个轮毂盖，然后这个呢大车板它移到顶了，只能这样子了。但是呢，也相对来讲移了2公分也是可以的啊。你看一下这个位置就知道了啊，看到没有？这个呢是2+1的一个座椅啊，也可以往前移。来，兄弟们，我先坐上去试用一下啊。哎，这个也可以吗？这边也可以是吧？这个可以，兄弟们啊，来，你看，这个座椅往这一坐，然后座椅往后移，570同款，570该有的配置，酷路泽必须得有。其实这个东西呢，它可以往前移，也是挺好的。为什么说往前移？尤其是7座的车子，后面两座椅呢，我们往前移，然后这个时候呢，再把这个靠背往下靠，我发现这个空间也是非常舒服的啊。我1.8米的个子，然后往那一坐呢，坐在里面呢，还是有点下臀的感觉啊，往前靠。然后这个座椅呢，我还可以往前移，看到没有？可以往后移，这样呢，我的腿部空间就更长了。兄弟们，你觉得这套产品实用性如何？来，欣赏一下这个第2排电动座椅往后移的款式。